表示我做事，所有的恩怨都挂在我的身上。希望我若死了后，所有恩怨化消，我服务为了今生今世，我才袂。其实自己的性命原来都是周坤在那逼鬼啊，大叔爷，我真对不起你。其实我也不知道周坤这么恶毒，他安排一切陷阱来剥夺我坤平，让你对我的误会去当作你言语刺激，我想不开投海自尽，让你交代我当着高人医好我的两眼，我感觉我的面对一切，这等个火化山庄。我大叔爷，你敢愿意原谅我呢？今日时周坤所做的行为，你也是受害者，吃着伤够重，你才超大澄清。澄清，你今仔是出事了？什么？今仔是澄清坤平的。对哦，像我甲青青无缘，今仔已经出事，那安尼事，我嘛无想要再追究一切，我只有祝福小弟，你甲青青有一个归乡啊！多谢大兄，君子成人慈悲，青青，我对不起你，希望讲看你囡仔面子上，你来原谅我。方才周君，你甲桂如承认一切咯，我会当了解，恩怨已经放下，自然咱两个缘分。是啊，杨师公，要你做庄主，阮大家来甲你扶持。你要扶我做庄主？无唔对，若无，输甲就已经死啊！我若是青青是你的母子，啊，若是你的妻姑，根本就无迄个能力。当然才由你来掌权呐！要唔过咱叔兄弟呢？人讲兄弟同心，乌土才会变黄金。我来甲你斗三工。你跟我协助，我唔对。我要保护山庄，重振旗鼓，振旗鼓，再会。今仔日真多声，一定要请戴立文。保护山庄，保护山庄，为你做个车。请咱亲爱观众朋友，别再跟出来行。咱明天下晡两点半，暗时两点半再会，谢谢。